因为 Y 会产生睾丸，但是 XX 不会产生睾丸。就是这个 XY 是在第八周之前已经啊，那已经存在，就是在怀孕备胎的时候，爸爸的身体是在 XY， 妈妈是 XX， 所以 XX 其中的一个结合就是生女生，另外 Y 跟 X 就变成 XY 就是男生，是这样子。那 OK， 如果你可以上网去查，大陆大概在3、4个月前出现了一个案例，就是她生的是一个女孩子 ，DNA 检验的时候也说是一个女生，可是她就长了一个男性的器官，你说为什么？你可以上网去查。为什么？因为他的妈妈在怀胎知道是女生之后，她希望把它变成男生，所以吃了一种叫转胎丸。转胎丸里面是什么东西？高量的睾酮素。你可以上网去看 ，OK？ 所以呢，就变成女生怎么样呢？她还是女生，因为她没有 Y， 她就不能产生睾丸 ，OK？ 不然变魔术的，开玩笑啊。但是因为她的高量的睾酮素关系，就怎么样？把男性生殖器官拉长，就这个意思。结果是一个女婴，可却有小男生的那个生殖器，是这个意思。OK， 呀，所以这个你也晓得，在这个2年前，加拿大有回收那个塑胶瓶，记得吗？回收塑胶瓶，对不对？为什么回收塑胶瓶？因为塑胶瓶会含有环境荷尔蒙，而它的效用是相当于雌激素，所以如果妈妈在怀胎初期的时候，你碰到很多的塑胶手套、拖鞋这些东西的时候，或者奶瓶这些在弄的时候，反正你碰到这些东西会进入妈妈体内。如果里面是个男婴的话，会产生问题。女孩就是这个，如果是男婴就变成雄性化不够。记得吗？台湾那个去年也爆好大的问题，那个什么塑化剂，它就是雌性荷尔蒙的东西，它把它倒在食品里面，有没有？哇，这是黑心到透顶这样的。所以现在很多人就变成娘娘腔了，有没有？或草食男有没有？会有一些原因在里面的，因为男人就是靠这个雄性化的。大声。对，我有个问题啊，就是说跟那些同性恋有什么关系？比如说男性转化成女性，对不对？那个性器官，但是他的个性跟同性恋有什么关系？我们再往下看一点，再那个好不好？因为现在同性恋在基本上来讲没有当然有的研究说这个是那个变的，这个是那个基因的怎么样，但是并不是变成被接受的是这样的 ，OK？ 当然是跟他的有关系，可是是什么样的真正原因，并没有真正最后的答案。好，我们再往后。好，这个就这个意思。这是原来的左脑右脑，那么这个是生活脑，管生活的。你到去 Windows Shopping 呢，右脑 ，OK？ 这个是男生的大脑，基本上是这样子。那就是男生的右脑被萎缩，而且沟通区的细胞被杀死，所以男生讲话的时候，我们的只有大脑一边左边在运作。女生是两边，就这个意思。OK， 好，我们再往下看。好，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啊。男性原始女性的另外一个证明，就这个是6周以前男女不分，而一个说法是 OK， 现在是说法是这样的，就是有的说男女不分是中性，但是其实没有中性的，来，没有中性。但我的看法是说，它原来是女性的，有些原因支持啊，我们来看。那这是原来的，然后呢？到8到12周的时候，它已经完全成型了，收的完全成型。那么女性呢，她继续保持这个开口袋，可是男生呢，很特别的有一条会阴缝。我们男生晓得吧？我们自己为什么？因为底下那个缺口要怎么样？要把它合起来，然后形成阴囊。我就想到，哎呀，这个你想这个设计 DNA 的控制啊，你难以去想象的。OK， 因为女性没有改变，所以她就保持这个样子。OK， 因为她当然比较大了嘛，这样长大些。那男生他就必须要合起来，就是这条叫做会阴缝。如果你有孩子的话，小 baby 啊，你可以去看一看。结婚的也可以去看你老公的，如果不懂的话，因为这是一个大知识，来，这是证明她是原来是女生其中的一个证明在里面。OK， 我们再往下看，等一下再那个啊。那这个相同的行为呢，是在男生在9到15岁的时候，男性的睾酮素增加25倍，那就再重新雄性化大脑一次，因为包括男生要更加的进取，不能像小孩子那样子 ，OK？ 那包括说他要预备他的身体能够进行性行为，所以他的睾酮再增加25倍。但是你知道女生的睾酮素只增加几倍吗？猜猜看。女生的睾酮素只增加5倍，
那是为什么性对男孩子是非常要命的一件事情，非常这一次包括在择偶的时候，女生要非常的注意到啊，这个会在明天再谈。好，这个就是讲到说，塑胶的制品会产生这些问题，会使男孩子不够阳刚，不够阳刚。OK， 我们再看一点是在那个，这是一个男孩子，但是呢，他只要没事的时候手上就抓棉娃娃，然后因为在我们家做 after school， 会问我太太说有没有什么事情要做，让他去扫地，他高兴去扫地。这就是个比较女性化的我也看到我太太一天到晚在扫地，女性化的气质在里面。OK， OK， 我不说我不扫地了，我大多数时候不扫，但是我也会扫。特别是我太太要扫的时候，我就勉为其难去扫。OK， 但是如果我真正做 clean 的时候，我是比我太太做的更仔细啊，是这样的，不一样。那么这样的男孩呢，他是属于恋家的，在沟通上有比较大的优势。也就是说，他的右脑没有被雄性化那么厉害，是这个意思。待会儿我们再可以再谈一下问题。那这里面造成的性沟通和亲密感的问题因为睾酮素的浸泡造成男人对性的兴趣是这个下视就是女性的2到2.5倍大。睾酮素的浓度决定男性有没有办法进行性行为，因为男性在30岁之后，睾酮素浓度是每一年降低1%到2%这样子。那一般来讲，成人男性是女人的20到100倍，所以你可以看到性犯罪觉得都是男人，可以这样讲，都是男人。为什么？睾酮素有关系，那个能力那另外就是因为右脑造成这个萎缩、沟通不良、情感的障碍。女性对性的兴趣，它是跟沟通有关系的，也就是这中间有连线，如果那个连线没有被启发的时候，它就不会那么大兴趣，是这样的。好，我们以后会再谈。好，那么这个呢，会造成的男性大多有一些自闭性在里面，不是自闭症自闭症就没有办法改善了，但是自闭性呢，就是你是可以改善的。那我们来看，人类对大脑认识功能知道很晚。1981年 ，Roger Sperry 用左右脑它的功能得到了当年的医学奖，也就是左脑做什么，右脑做什么，在1981年的那个。那左脑我们看见时间、逻辑记忆、言语、数学计算、排列、分析数据，这些都是属于一种工作的能力在里面。OK， 那包括运动的项目，我们也知道男生比女生强，或者进取、攻击性的想法也是在左脑，也在左脑。那当我是问说1+1等于几，9的3次方是多少？这个房子是怎么盖的？这些全部是在左脑的功能。2+2等于4，我左脑来回答。你们公司有这个一个月能够生产多少东西？左脑在回答这个问题。OK， 是这样的。那么这是右脑，右脑的空间、形象记忆、直觉、情感、身体协调、视知觉、图形知觉、美术、生物辨识、音乐、节奏、舞蹈、想象、人际关系、自我认识、事物间的这个联系、感觉、想法、形容是右脑的，是右脑的。所以如果说，我看你脸色不太好，你心里你什么感觉？这个是启动右脑的一个对话，让那个人把这个感觉出来，是右脑。OK， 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你觉得有兴趣讨论一下？就是从睾酮素浸泡之后，不能拿人做实验，可是有研究上有拿动物做实验，他们把那个小老鼠在妈妈胚胎怀孕最初期的时候，就打睾酮素进去妈妈的这个身体里面去，然后在小的这个就是生出来是母老鼠，小的母老鼠，当它长大以后，它就比较有公老鼠的行为，甚至于它采取主动交配的姿势，因为它其实是被动的，但是它变成一个雄性化的大脑，是这个意思。这是对睾酮素的研究。好，到这里有没有问题？没有的，我们就往下。就是你刚才说就是男女的，就是大脑的不同，就是因为那个男的有睾酮素，就是有点像损坏了那个右脑，是吧？转化了女性的大脑，对。转化了。本来大脑都是雌性的，对。男胚胎也是雌性，女性也是雌性的。对。然后男的因为有睾酮素，
浸泡。右脑就是损坏了还是进化？右脑损坏了，对，萎缩，萎缩。包括右脑的沟通区域是没有用的。对。你们可以看得到图 ，OK。但是就是女性的还是正常的啊。女性基本上正常，可是女性刚才你忘了，里面有讲的，女性也会分泌睾酮素，那它从哪里来呢？它是从卵巢或是肾上腺 ，OK。那在胚胎期的时候，如果肾上腺增生症，就是分泌太多的时候，它就会造成女性的你这个胚胎大脑被浸泡的稍微太厉害，那太厉害就变成自闭症。如果说不是太厉害的话，但是比一般多的时候，它就变成一个叫 tomboy 的，晓得吗？tomboy 是个女孩子，对不对？不是 tomboy 不是指男生的，是指女孩。但这个女孩怎么样？像男生，她喜欢跟男生打闹，穿比较笑气、摔傻，这个可能有部分就变成同性恋的女生。呀，我只能说这样，因为没有最后的决定。OK， 就她打扮的是很雄性化，穿这样，或者是厉害，她变成男生，听过吗？有女生要变成男生，也有男生要变成女生，对不对？但是在变的里面，男变女是女变男的7倍到10倍，也就他的大脑告诉他说他是个女人，虽然他的身体是个男人，是这个意思。OK， 我们往后面看会看到。好，这个浸泡以后产生不同差异，对不对？因为这个东西我们就不能怪到上帝身上。因为跟很多因素是有关系的 ，OK， 跟基因、跟环境，甚至环境荷尔蒙有关系的。所以呢，浸泡之后基本上产生男性大脑产生这几种，就是说，第一个是在 A， 也就是他被浸泡了，可是非常的少，他的身体表现还是雌性的，可是他的大脑的浓度就不够了，所以他大脑会认为他自己是个女人，是这个意思。第二个是 B， 它具有两性的优点。也就是说，他是个男人，可是呢，他的思想很多人是像女性那样细密，就像说男孩子喜欢洋娃娃，将来如果他的性能力没问题，他可能还是个男人，但他就是喜欢这些，不是有病不是有病再来呢，就可能变成一般的男性了。OK， 有书本估计是男人的大脑大概损坏80%左右也就大概75%到80%，男性的右脑。正常的男人是损坏的，是这个意思，是萎缩掉的。所以我们醒的时候，我们在大多数用我们左脑去做事情，是这个意思。再下来是右脑就完全被废掉了，这是变成自闭症。自闭症的人他是没有办法处理关系，因为当他看到你的脸的时候，他没有办法去判断你的表情，你的意思是什么。OK， 是这个意思。所以他就活在他自己的世界里面。但自闭人有3D 非常聪明。他比常人更加聪明，他可以不学钢琴，有一天啪就能弹出钢琴来，弹出这个，你可以到网上去查。有一个自闭的人是很聪明的，他可以坐直升机在这个 city 上面飞20分钟以后，他回去就把整个 city 的立体图画出来。我画一个图都画不来，他能够把整个 city 的 building 的立体图画出来，这个就是这个功能在里面，也就极端能够工作的大脑，也是自闭症的意思。我们看完之后，我们再回应他。这是一个男孩子 ，OK， 他要变成女性，他要变成一个女人，因为他的大脑告诉他说他是一个女人。你注意到这里吗？这是女人会摆的姿势，男人不会摆这个姿势 ，right？ 同意吗？因为这里面包括有人性诱惑的意思在里面 ，OK， 是女性会摆的这样子。他们说这个变性人会特别漂亮，为什么？因为它好像综合了两性的一些特别那个。好，再来是独特的美学，也就是它具有两性大脑的男性大脑右脑左脑的专精，再加上右脑的女性的特别的，所以这个无机方晓得吗？好些衣服大多数是女性穿，对不对？但是呢，有名的服装设计师，我们说都是男的也没有错的，为什么？左脑的专精加上右脑的美学，是这个意思。这是 Simon Baron Cohen， 他就讲到说，男性的右脑就比较失去功能了。OK， 那厉害就变成自闭症，对人没有兴趣。因为自闭症的人看到人的时候，他的大脑是没有反应的，但是常人看到人的时候有反应点会出来。
那他讲的说两性的大脑特色，男脑对女脑就是系统化对非系统化，也就是男性脑子强调系统化对事物运作的原理，女性强调在这种了解同频这些啊。那系统化的意思就是说，当我进来的时候，哎，我看这房子怎么盖的，那像我到飞机场去的时候，我就常常会看飞机场，哎，怎么盖的这样，会不会垮下来啊？就会去研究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怎么运作的，或者说当灯坏掉的时候，通常是男生有兴趣修理，对不对？东西坏掉，太太们通常不知道怎么办，因为没有办法判断这个东西怎么运作，就这个意思。OK， 那这是系统化对非系统化，那非系统化就是情感情捉摸不定的那种东西，就是这个意思，非系统化。还有一点所以呢，这个就导致说一般的男性呢在这里嘛，所以一般男性呢他对人际关系比较不重要，或不喜欢交际，自顾自，放假比较不出门，回家就上网。一般来说呢，大概是有教有动他不太理解女性的情感需要，会修东西，可是不太会修理老婆。意思说，当太太有困难，当太太那个的时候，情绪来，他不知道怎么去处理，不能够同理太太的困难，不能了解，就这个意思不能修理，不是说真的要修理而是说不能去理解的意思。好，那么这个图我们就看到这个地方。关于刚才讲的有没有什么问题？你觉得有兴趣了解的？大声。女生没有什么？不正。女生也有自闭症，我刚才也讲了，女生有自闭症，也就是当肾上腺在怀孕的时候增生的时候，也就太多的时候，因为这基因的是很奥妙的。那么她的右脑也是会被太那个，所以女生有自闭症，但女生的自闭症是男生大概有的时候是5倍了，大概5倍到3倍，不对，男生是女生的5倍到3倍，因为男生的睾酮素更强嘛，所以女生的自闭症的5倍到3倍左右，这样子。好，还有吗？如果照这个原理来说的话，自闭症是没有意义的，但是社区里头这么多组织去关怀那些自闭症儿童，是不是白费功夫？他们可以有一些进步，但大脑出生之后就没有办法改变。你可以去研究，就这样，它已经定型了。对，出生之后没有办法。换句话说，没治。但是它可以变好一些。OK， 但是能够多好，那就要特别研究了，我就没有再下去了。自闭症也是有增加趋势，增加蛮多的。如果你去做一些研究的话，时间关系我就没有放进去资料。好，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再往下了。OK， 这是主要是在右脑了好，这个有些测验可以帮助我们的我自己也上网去测验过，就发觉我的系统性很高，但是是可以学的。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大脑并不是完全坏掉，不是这个意思。如果坏掉了，你今天不会坐在这里。自闭症你有兴趣 ，OK， 是这样子。所以呢，他同理心上升是女性大脑特色，看到人哭不会使我难过，我很喜欢照顾人的需要。有的老公看老婆哭什么？有什么好哭的？或是孩子的狗被撞死了，丫头很难过，有什么好哭的？再买一次就是了嘛。你懂我意思吗？不能体会那种感情的创伤，就这个意思。当然男人有需要这样，你知道为什么吗？男人有需要，为什么？如果不这样，他怎么去打仗？拿着枪就去，一点都不怕，保家卫国，对不对？我保护我的老婆死灭威，可却很难了解他的需要，是这个意思。但是因为大脑不是完全坏，所以我们是可以学的，就这个课程的意思。OK， 好，再来是系统性商数，这事物是怎么运作的？着迷于机器如何运作，我就发觉我研究这个课程是跟我这个是有关系，因为我在12岁的时候，我就拿很简单的就把手表拆开，把钟打开，然后装回去。到17、18岁，把很简单的东西，因为更不懂嘛，就去把摩托车拆开来，看能不能装回去。我就搞这些东西。后来我发现搞了半天，我搞这个70岁是好像把人拆开来，再看把它装回去，跟上帝造的意思，就这个意思，系统性的运作。OK。另外就是觉得很难交新朋友。OK， 在 party 的时候，你就很难去那个打哈哈这样子，能增加更深的关系。
啊，或者通常注意到重复事情的发生，啊，重复事情发生，像那个比如说你开车的时候，哎，想去看前面那个人家汽车后面牌照上面写的什么意思，那个其实也是属于系统系统性功能之一，就常常注意去读那个意思啊。好，可以上网去应用好了，你直接可以去测验。好，OK， 那么这堂课你对男人身体是由女人变成的回应是什么的哈？对你有帮助吗？或者哪些地方你不能够接受、不了解？那这些对夫妻关系有没有帮助？然后你觉得可以做什么来改变你的关系，或是在两性关系里面哪方面让你最难以处理？我们可以有一点点时间回应，有人要有一点回应吗？大声点，他先。我比较慢哈，我的头脑。妹妹。那当然，我想来想去，但是女性修理温修，但是如果这个年龄有机会给他有那个责任要这样做的时候，他也是可以，对不对？他也是可以。对，我没有说不行啊，只是你比较没有兴趣，就这个意思。你大多数不会去弄的 ，right？ 女生比较这些东西比较不喜欢，我这个意思在这里 ，OK？ 或者是有的就是真的呀，都会有一些 OK， 这里就有变数，我的意思在这里面。有的女生也行啊，我没有说不行 ，OK？ 因为跟系统和大脑有关系，跟搞工作的情况，这个意思啊。不是我的问题就是说，在圣经里面呢，神先创造了男人，所以我觉得是不是说应该是，这边讲说是男人身体是由女人变成的，那这个的关系是要怎么样去解释 ？OK 哈，我再回到我最先讲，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回到最先的去哈。其实这个问题就像什么，就是说，哎，那你这样讲吧，那亚当有没有那2颗啊？亚当有没有这2个乳头？亚当有没有肚脐？我再问你，太有意思了。亚当是可以有，对不对？亚当也可以没有，因为肚脐要跟妈妈连，亚当没有连啊。所以这个问题其实没有答案的，没有答案。所以我要讲就是说，我们没有回到最先的，但是就是说，现在从生下来的男女的对比之后，我们回到上帝在圣经讲到说男人的责任、女人的责任这些的时候，你会发觉是可以连得起来。OK， 因为你没有办法回到当初去。其实这个仿冒啊，也就是说，你拿一个真的东西来，然后把它拆开之后，回去配那个上面，是这个意思，好吧？好，如果没有的，我们就再往下。好，这是其实最重要的啊，最重要，因为两性的差异，在单单那个大脑的左右差异就可以回答很多问题了。好。就是您刚才说的，就是说这个偏爱是从女性到男性。对，偏爱从女性到男性。这样不是推论，就是证实科学研究。科学家OK， 刚才的书就是那个剑桥大学，你要上网去看。刚才介绍那位剑桥大学，他是那个自闭症专家。OK， 是一个 different， 他就研究两性的基本上差异。OK， 也就是他支持就是睾酮素浸泡导致胚胎转变。刚才那个谁 ，Steve Jones 有没有？就是这种顶尖的科学家、遗传基因学家。再来就是那个路安布里特利，哈佛大学脑神经学博士。然后呢，就是透过你生理上这个一些证实，包括说我们的大脑就是女性的大脑变成男性的大脑，因为睾酮素的关系。那这里面包括这个老鼠的实验，就把老鼠打在怀胎是母胎。但是如果说打了睾酮素之后，这个出来的就变成叫雄性化，就这个意思，就这些的证实。那再加上就是我们从两性的身体的差异所带来的男女的这个差跟演变。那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就是圣经它最初造人的时候，跟在母体在造人，这个是两个概念。其实可以这样，就是不同的 information 在里头。其实我们可以讲，就上帝就造了一个亚当，就具有像一个男人，就这样的。上帝也可以造一个，从这出来之后就造一个女人，就是那样的。也就是这应该是造成就是正常的男女，所以生下来就是我们。OK， 他可以怎么做是，他有办法。当他不是妈妈生出来的。对，他不是妈妈生，但是他可以把它造成跟妈妈生的。
没有了，没有，这里没有，因为圣经没有回答，不需要回答那么多。圣经说了，应该是男人的一种类。对，但他就说，跟这没关系哦，我们不能 prove 肋骨怎么变成一个女人 ，OK， 这个没有办法去证实 ，OK， 也就是说上帝用这样一个，上帝也可以用把泥土造出一个亚当来，或者造出万物来，你都没有办法去说怎么了，那我们没有答案。现在只能说这一方面就是上帝造了一个男人，就是亚当，一个成熟的男人，然后从他肋骨就拿来就造了一个女人 ，OK 这样子。那你说他有个肚脐，亚当的这两个，上帝可以造他就有的，因为之后的基因就整个控制了嘛，其实是这样。所以他在解读这个经说大概就是含义。他说啊，男人应该把女人看成他肋骨那么重要的一个。那个就是圣经这样写的，哎，不是，这个部分我们应该看上帝就是拿肋骨造的。那骨头怎么变成那个？我们要晓得说，我们跟上帝距离是很远，就像是一只猴子，它跳到这边之后，看到跑哇了不起。他把这东西带回去给他其他猴子看吗 ？No， 他没有办法去想象。或者钢琴很好，他看到一个人猴子看到人在弹钢琴，他想，哎，太美的音乐，他也坐下来好好学吗 ？No， 因为这不是他的东西，不是他的文化，他永远没有办法去理解的。那是也是我跟我家小伙说，你们已经跟人类几千年了，为什么你不会叫我一声爸爸？这是人类的东西，这没有办法去解释的。OK， 我们了解这个距离的话，有些东西其实你就没有答案。那像刚才我们那只猫在大便，对，如果有人在用心在教它，哎，拉完大便还有冲水，说不定它能冲。对，我刚才提到反射剂，我现在要讲就是它这个设计一个设定，那么这个人也许可以发展到让他能够去冲水而不要去弄，那叫反射剂，那更证实了就是这个猫是被设计设定的，就这个意思。OK， 我所讲的就在这里。在过去的1个小时里头，你给我的感觉，与其说是一个牧师，不如说是一个生物学的教授啊。没有。就说这个基因这个事情，染色体这个事情，我是近10-20年才听说的，圣经是几千年的事了，就是写圣经的时候根本还没有染色体这档子事，或者这两个事情都不可能扯在一起的。所以你刚才说了半天，给我的感觉你是一个很好的生物学的教授，因为所以他刚才干嘛问了一大堆这个神学问题，其实就是说这个套在神学上是不是跑得通？不一定什么都要连上神学了。我们吃饭去穿衣服什么的，我们跟神学都没有关系。OK， 是这样的，不一定这样子。Yeah。好，那我们再继续下去。OK， 再继续下去，可以吗？如果你要上厕所、洗手间，你就自己去，没有关系，再回来就好。OK。好，那我们再往下走。OK， 需要帮助的强者啊，男人我们看起来是强的，可是他其实需要帮助的，因为圣经提到说，这人独居不好，我要为了造个配偶来帮助他，就很明显的。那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个威廉莎士比亚他在300多年前说过，弱者，你的名字是女人，他可能是想说，因为女性那种温柔或者善感或者容易哭，所以这讲到女人是弱者，但其实女人不是弱者。那 OK， 我们再往下，男人为什么弱？你看到这里，免疫基因都在 X 上面，男生只有一条是 X。那因此呢，当出问题的时候没有后备的基因呢，来这个补救了这样子。所以从胚胎时候开始，男婴的生命力就比女婴弱，而且并发症也比女性严重。这是 X 跟 Y 的比较。X 精子是外形较大、强壮，活动力较差而且慢。马拉松选手可以持耐久，就是女性的。寿命长2到3天，酸性环境较活跃。Y 是男性的，外形较小、虚弱，活动力强且快。短跑选手后劲不足，寿命短，大概就1天。碱性的环境比较有利，所以你会发觉，特别是如果夫妻都在工作的时候，很多时候回到家之后，男人往那边一坐就不动，太太怎么样？太太给继续下去做到11点钟，还好他做到11点钟啊。他如果说坐那边也不动的话，我不知道他会比男人多活多少岁，对不对？女人很多操劳啊，你晓得，男人在家里 ，OK， 女人在家里，好像有做不完的事情来，男人在家里呢，
好像没什么事情做了。